I just wanna be me。好大一个，可能是吃哇，真过瘾啊，好粗啊，好害怕。I just wanna be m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张又来赶海了。这几天的风真太大了，走吧，我们先下去看看。哇，发现一个好漂亮的一个海葵，跟一朵花似的，把它挖出来，让大家看一看它的美貌。哎嘿，还要往下钻。哎呀，跑得太快了，这只比较肥，这个沙有点粗，有点拿手。它挺长的，哎呀，出来了。哦，好完整这一个，吸着这个石头，不错哈，这个完整的，带着。海葵炒韭菜啊，越吃越厉害。这边又一只海葵，看，哎，死水了。这个沙还比较松，别跑走，多挖2个回家可以炒着吃，1个2个的话，哎，就跑了哟。出来了一个，这个有劲，哎呀，一直往下钻。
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风太大了，虽然有点冷，但是呢还是有收获的，捡了一些莫远螺回家，还有一些垃圾也带出去。好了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张，今天我们来到我们这个海鲜打包的新仓库了啊，咱们的仓库升级了，也扩大了特别多，今天带大家去参观一下，走，这里有楼梯了。最起码扩大了有3倍啊！还正在打包的。咱们这个扇贝肉啊，一包是半斤的哈，全部都是大力无杀的，也没有冰衣，都给大家也是抽真空包装的啊。这些已经打包好了。咱们的大黄花鱼一条都是1斤多的，你看这个色泽。都是很新鲜的哈，都是鲜活速冻的，这个清蒸的非常好吃。小张的八爪鱼啊，都是鲜活速冻的，现在已经全部都冻好了，给大家打包发货。咱们这个八爪鱼的订单量特别大，从早上就开始打包了。138元4斤，给大家顺丰包邮的，给大家分成2包，一包是2斤，里面有大爆头跟小爆头都有的哈，大小结合，里面没有一滴淡水，全部是净重4斤的，这样是1份儿。越来越热了，给大家打包的海鲜呢，里面都放了一个冰袋，还有一个，拿错了，放一个冰袋，还有一个固态的二氧化碳，然后呢，外面是一个保温箱，有一个隔热袋。咱们这个二氧化碳啊，咱们这个干冰啊，是这种固态的二氧化碳啊，零下78度的，所以说呢，路程有点长呢，都不用担心海鲜会化，放心下单就可以了。咱们一般都是当天下单，第2天发货。现在打包这个扇贝肉跟鳕鱼排的套餐，4包扇贝肉。这个有真空没有真空都可以哈，没有关系，只不过是运输方式不一样。而它都是可以吃的，还有4盒鳕鱼排，这个鳕鱼排里面没有刺啊，孩子跟老人都可以吃的，里面是整块的那个鳕鱼。回家直接下油锅炸着吃啊，特别的香。然后里面放了一个干冰，还有一个冰袋。然后呢，给大家这样浇好，给大家这样粘好，就打包发货了。咱们这个小黄花鱼哈，看一下，每一条都是这么大，手掌那么大啊。因为呢需要那个保鲜，所以说有一点点的冰衣。这种黄花鱼是48块钱给大家发5斤啊，1斤大约10多条，5斤的话呢就是50多条，非常划算，才花几毛钱一条，非常的好吃，而且都是纯野生的。我们给大家发的这种带鱼哈，一包是350克的，大约5段到6段啊，都是中段，去头去尾的。这边正在打包。咱们这个带鱼啊，都是给大家抽真空啊发货。这边是给大家这个包装打包的。然后这样子就可以打包装车了，贴上咱们那个单号，就可以拉走了。